Hello，我是老雷呀，Biden。不得不说，今天这个表现还是可以的，牛逼，可以。我不是说特别支持 Biden 的或者啥，就是我本来比较左一点儿，对吧？就是这一次2020，我会觉得 Warren 比较好。可惜不是他，是 Biden。但是我觉得 Biden 还是表现还可以的，还是不错的。今天呢？牛逼！美国总统在 President's Day 的时候，就是美国不是有一个节日，总统日吗？President's Day 那个时候，总统不在美国，跑到战区去的，乌克兰基辅，哎，牛逼！战区啊，你想想，一个美国总统去一个正在打仗的地方，而且不是自己打的，不是说自己的军队拿下了一块地，可以保证他的安全。他没有在乌克兰，没有他的军队，对吧？那样的话还可以说呢，还是 OK，对不对？就是如果说你某一块地是你的军队控制的，你作为美国你去了，你说哎呀 mission accomplished 或者啥可以，对吧？但是这个不是，这个是他去基辅，正在被俄罗斯侵略的乌克兰，牛逼，不得不说，我看到了，哎，我在想，可以啊，这个老头是个老头。我也觉得，什么80岁，对不对？就是走路的样子是个老头的样子呀，说话的样子是个老头的样子呀，但是还是牛逼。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到视频，从那个车出来，我好像他是坐火车过去还是啥，我也不知道。然后从汽车出来，又见到那个 Zelensky，自己穿的西装，然后戴着墨镜。感觉好像是那种 MIB 范儿，我不知道你们有看到那个电影《Men in Black》，90年代末的那个 Will Smith 和那个忘了名字，就是那种 Secret Agent 那种范儿，知道吗？我们的 Dark Brandon，Biden 可以，而且他的领带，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注意到，蓝色的和黄色的领带，就是乌克兰的颜色嘛。牛逼，然后 Zelensky 也可以，Zelensky 穿的是普通，他的那种平时穿的衣服嘛，他是战争之前穿的西装，就是总统嘛，对吧？很正常。但是，一开始打仗之后呢，就拒绝穿西装。你可以批评，就是有一些真的会批评，我说那个，尤其一些极左的、极右的，会说，哎呀，这个 Zelensky 好像不给面子，对吧？就是跑到什么欧盟去啊、美国去啊、英国去。去见到一些政治人物，不愿意穿西装，是不是对他们不尊重啊？我觉得没有什么好不尊重的呀。人家他是一个正在被侵略的国家的总统，他可能不想把这个情况 normalize，对吧？就是不想让自己老百姓看到自己总统好像穿着西装啊，过得很舒服啊，就好像没事儿的样子，对吧？就是他想表达，哎，这个情况不正常，not normal。所以说呢，我穿的衣服呢也不 normal。我觉得完全可以理解吧，就是哪怕你是小粉红，哪怕你是俄罗斯粉，但是这个逻辑你应该可以懂吧，对吧？而且，就算你是那样的人，但是美国总统去看、去基辅、去战区，在总统日的时候呢，去看乌克兰总统呢，我觉得你应该可以能够感觉到他的牛逼，对不对？就是这个世界上有一个总统。特别想去基辅，不是拜登，拜登想去就去，对吧？但是有另外一个总统呢，特别想去但去不了，普京，对不对啊？普京本来一年之前，现在好像还有4天，就正好1周年，对不对？他开始侵略乌克兰，那个时候不是说好像他要用3天的时间来拿下基辅吗？拿下了吗？他打了一年战争。还是没有拿下，对吧？而且什么？哎呀，是俄罗斯 PK 北约是吗？北约根本没有进入战场，那只是提供了一些武器而已，还有一些志愿者，对不对？跟自己人无关，你俄罗斯还是不行，对不对？还是那个笑话，本来以为世界上第二大军队是俄罗斯，结果后来发现，哎。乌克兰第二大军队是俄罗斯，惨，真的是惨，可怜的普京。哎，我觉得这个拜登这件事儿，
可以批评拜登有一个角度，其实很多极右派的和极左派的会一起拿这件事情去批评他，其实不是完全没有道理的。那个 Ohio 不是发生那个火车灾难吗？那里面不是有一些化学东西吗？可以说，你美国总统为什么不访问一下 Ohio，不访问一下那个灾难区，对不对？而是你去国外去战区，这个可以。就是如果说我按照我的理想的话呢，两个地方都去呗，对吧？现在去了基辅，牛逼，对不对？完了之后可以去一趟 Ohio。Ohio 那件事我看着我这段时间没有录视频，我没有心情录视频，但是我还是看了新闻，还是玩的 Twitter，对不对？我看着很奇怪，就是极左派在美国呀，他批评这件事儿，或者是一些环保主义者，我觉得有自洽性 consistency，对吧？就是你本来是极左，你希望你的公共设施啊保持的好，你希望它是国有的，你希望国家他保持各种这种火车的安全，对不对？结果呢，你看到那种政府啊，无论是右派的还是左派的，都不是特别左，在美国，对不对？你看到了各种，哎呀，私有化呀什么的，然后你觉得，哎，怎么那么多那种新自由主义那种政策呢？导致了好像不安全了，就会发生这种事儿呢？也不会提供那种，按照你作为一个极左人士的那种理想，你觉得他们应该提供的那种帮助，就是我还有那些人，对不对？就是如果说在你家门口发生那种事儿的话呢，你作为一个极左的人，你可能会希望，哎呀，政府要做一些什么事情，对不对？结果政府呢，好像做的事情不是特别多。我觉得有自洽性。如果说你是环保主义者，那更加有自洽性，对不对？因为你本来就在乎的就是环保，对吧？但是如果说你是极右派的，什么那种，美国的那种 libertarian，对吧？自由派还是什么那个叫，对不对？libertarian，那种小政府主义的。然后你现在要批评 Ohio 那件事儿，我就纳闷了，你是为了批评而批评吗？你需要自洽性，拜托呀！你本来不希望政府有干涉那种公司的事儿，对不对？什么保持它的安全呐、啊？给它各种 regulations，你都不要，对不对？你不要了，OK，那就会发生那种事儿。发生了之后呢，你开始叫了，说：“哎呀，你政府你们为什么不管呢？因为你不要他管，不是吗？对不对？”哎，我看着，反正话又说回来了，这个拜登去乌克兰，我觉得牛逼，真的。我今天早上看到，不是新闻，是推文，有人录下了一个车堆，好像是在基辅那种大车，好车在那跑，然后说，哎，有一个重要人物跑到基辅去了，他说，好像说是会不会是 Blinken 或者啥，美国的那个外交部的什么的，结果是 Biden，牛逼啊，这个老头，我觉得可以。我好奇的是，如果说你是小粉红，或者是俄罗斯粉，或者啥，你或许会认为啊，这个乌克兰呢，他是先侵略了俄罗斯，或者什么，或者是他的存在已经不对了，就必须得俄罗斯侵略了，收拾这个地方呢，这个地方没有资格存在啊，或者是因为乌克兰他想要加入北约，所以说呢，普京没有办法。只有先侵略了，对不对？这个不是你们的逻辑吗？我觉得这个，没有什么好讨论的，就是你都这样认为了，我也无法说服你了，对不对？但是我好奇的是，如果说你是川粉的话，你不是必须当俄罗斯粉，对吧？你是川粉的话呢，说明什么？按道理来说呢，你的这个 focus 在于美国。你希望美国好，对吧？你觉得这个 MAGA，Make America Great Again，那个是你的道理，对不对？你认为只有川普会让美国变得更强大，对吧？这是你的逻辑，对不对？要叫民族主义啊，不能让太多的外国人呢进入美国呀、啊、什么的这些。OK，这是你的逻辑，对不对？按照这个逻辑呢，
谁告诉你，你必须得支持普京？明明不是，对吧？你还是可以支持乌克兰，你还是可以说乌克兰也是一个独立国家，比较西化了。你自己不是西方吗？你为啥希望它被俄罗斯化了？对吧？OK，那我问你啊，你听这段话，这个是 Trump 他自己说的。好像是一周之前，我听到他的这个采访，我真是愣了，知道吗？我听他这样说，首先，Trump 说，如果他被采访的时候呢，他说，如果他是总统的话呢，这场战争根本不会发生。但是这个不好意思，这个是 X facto，对吧？这个你无法这样讲历史，你无法说。假如说某一件事情不是这个样子呢，那会是另外一个样子呢，我们不知道。对吧？历史已经发生过了，不只是一个川普或者一个拜登，而是很多因素，对不对？我们不知道，如果说川普是总统的话呢，或许这场战争会发生，或许不会发生，我们不知道。但是这个不是我的重点，我的重点是 Trump 接下来他说他可以让这场战争可以让它结束，而且24个小时之内。如果假如说 Trump 现在是总统的话，他自己说的是他可以让这场战争立马结束。我让你们听一下啊，他自己说的，用英语啊，我不知道你们听没有。With that being said, it can be negotiated, I think, within 24 hours. It really has to be done from the office of the president. 他说，it 就是这个战争的结束，可以谈判，用24个小时。但是需要在美国总统他的办公室里面吗 ？OK，And you have to get them both in a room, and there are things you can say to each one of them, which I won't reveal now, which will guarantee that this war will end immediately. 他说你需要让普京和 Zelensky 俄罗斯的和乌克兰的总统到他的办公室，就是这个美国总统 Trump 到他的办公室里面呢。然后他认为他自己知道一些话，这些话如果告诉了普京，告诉了 Zelensky，100%可以保证24个小时之内，这场战争就结束了，他不打了。而且他还加了一句话说，which I won't reveal，我不会告诉你们这些话是什么，对不对？我再给你们放一下，这个人。To each one of them, which I won't reveal now. Which I won't reveal now，我现在不会告诉你们了。我在想，你是 Trump。首先，你认为你2020那个选举，你大选你没有输，对不对？我不知道你是不是认为你还是总统，好像不是了，对不对？好像你接受了 Biden 是总统，这是第一，对不对？其次呢，你认为你作为一个公民，普通公民，你现在是普通公民。Trump 对吧？你认为你知道了一个可以说是一种秘方对吧？一个秘密，一个 secret，一些话，这些话如果美国总统告诉了普京和 Zelensky，马上这场战争就可以结束了，24个小时之内。你认为你自己知道那些话是什么？但是你不会告诉谁？告诉拜登？为什么不告诉他呢？为什么需要这个世界？等到2020什么时候？2024对不对？还有2年，还1年半了。到时候，假如说你被选上台了，到时候你用这个秘方、这个秘密呢，这些只有你自己知道的这些话呢，让乌克兰战争结束，再过2年，为什么？凭什么？凭什么？你作为一个美国公民，作为一个世界公民，不告诉拜登？哎，给他打电话说，拜登，我知道了秘方，我知道了秘密。你把这段话告诉了普京，这段话告诉了 Zelensky，战争结束了。但是你说不，wish I won't reveal right now，也就是说战争还是要继续了。为什么呢？因为你不愿意，这是你的 secret，business secret 是吧？我不知道你们作为 Trumpian 听到这种话是一种什么样的心理，对吧？可怜吧。可怜吧，自洽性，同志们，自洽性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说到这个自洽性呢，
德国、美国各个地方呢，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是也可以说一个民主社会，我是真心的啊，一个民主社会呢，它不可能也不应该只有一种声音，对吧？这个我们都同意了。所以说，包括这场战争，俄罗斯侵略乌克兰这场战争呢，应该有不同声音存在，对吧？有一些人觉得，哎，我们要提供更多的，不知道坦克呀、战斗机呀、武器呀什么的，对吧？有的人可能认为，哎，我们扔个原子弹好了，或者是我们参与战争，对吧？世界大战没事儿，对吧？有的人可能是这样认为的，有的人可能认为，哎，我们还是谈判比较好。但是我真的纳闷儿，那些在德国有一堆人在那喊着谈判，就好像他们完全忽略了他们一直。有人在那谈判，一直有人给普京打电话，包括德国总理，包括法国总统2次，包括美国总统，包括UN 那个总书记，忘了叫啥，给带着我啥叫还专门去了，去莫斯科，包括乌克兰有自己的人跟俄罗斯方跟他们谈判。说，哎，这场战争我们可不可以结束？而且，Zelensky 他自己亲口说了，哎，他不想，或者是战争之前，他说他不想让乌克兰参与北约。我不知道这些在德国一堆极左人，真是极左，Die Linke，极左派，跟他们是好像是跟一些极右人，跟他们搞了一种很变态的一种联盟。然后上街，在那喊一些"哎呀，和平，和平，谈判，谈判"，我也要和平。我觉得大部分都想要和平，但是问题是，这个和平怎么来呢？好像是乌克兰他正在打俄罗斯吗？不是吧？对吧？乌克兰如果退军的话呢，乌克兰就不存在了。俄罗斯如果退军的话呢，这个战争之前的情况就恢复了。就没事儿，因为这个不是两个国家的一种冲突，好像为了第三个一个地区，不是啊，而是俄罗斯它本来存在，乌克兰它本来存在，然后俄罗斯选择这个我不要了，我不要它存在了，哎，我去打它吧，我去侵略吧，那你怎么跟他谈判呢？你说啊，那好吧，那我们撤兵了吧，乌克兰军队呢不要打了。乌克兰就不在了。我真的，我看着那些本来一些我还觉得挺好的一些作家，在德国一些哎，包括女权主义的一个偶像啊。如果你在德国关注女权的话，你不可能不知道阿丽斯瓦茨。她真的是真的不得不说，那个人呐，贡献还是很大的。60年代、70年代那个年代，就好像是。女权当中的第二还是第三场，她在德国贡献真的很大，就是各种她搞了自己一个讲女权的一个杂志，叫 Emma，各种媒体啊，各种书啊，真的没得说。但是最近好像是疯了，好像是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那些像 Schwarz 那种人，我不认为他是右派的，极右派的，或者啥，但是他也不会排除跟一些极右派的人一起游行，哪有这种事儿？这对不对？如果你在美国的话，你看那些 Rage Against the War Machine 这个游行啊，我简直是想吐了，知道吗？这是各种Pink Floyd 的那个 Roger Waters 支持普京，然后各种纳粹，而且我看那些图片当中呢，还有。俄罗斯国旗啊，OK，已经够扯了。还有伊朗国旗，这还真的是 axis of fucking evil，对吧？就是各种独裁国家，他们的粉丝搞了一个粉丝团，叫 Rage Against the War Machine，自洽性、和平谁都要吧，对吧？但是和平是什么？和平是乌克兰。停止存在吗？还是放弃一大堆领土吗？完了之后呢？俄罗斯近20年的战争还少吗？
Chechnya, Chechnya, 对吧？格鲁吉亚，我不是自己在格鲁吉亚待了2年嘛？那个地方你去一下呢，你能够看到墙上他们留下了格鲁吉亚人那些子弹的那些小的那些空空。当时2008年，那个不是说好像30年前、40年前、50年前，那是2008年，15年前，对吧？那个时候我已经在路上了，我的最遥远的路从中国。走回德国这个项目已经开始了，我是07年出发的，对吧？08年到了新疆，那个时候在我在新疆的时候呢，你北京搞奥运会的时候，8月份的时候，他妈的普京选择侵略格鲁吉亚，小小的格鲁吉亚，没有惹他的格鲁吉亚，知道吗？好像有帮助一些要独立的一些地区啊，什么的一些少数民族啊，什么各种借口呢？其实他做的事情是侵略格鲁吉亚。我去了那个 Gori，斯大林的故乡，他出生的那个城市，那个城市当时就是被俄罗斯军队拿下了。而且我跟当地人聊天呢，说当时他们开车，正常车，一家人拿着所有的贵重物品。开车开到底比利斯首都去了，跟一些亲戚啊，跟一些朋友，跟他们待在一块儿呢，就等着。当时俄罗斯军队呢，战略他们的城市过里，而且我看到图片呢，撤兵的时候呢，给那些当地的格鲁吉亚人从他们家里偷走他们的洗衣机、他们的电视、他们的地毯。他们的凳子，那种椅子、桌子，各种东西、各种家具呢，全部都被他们偷走，有图片的。你要跟那种人谈判吗？你说那好吧，那我们格鲁吉亚停止存在吧？那好吧，那乌克兰也停止存在吧？那接下来呢？这个不是 slippery slope，这个不是说好像。有那种逻辑问题，或者啥，而是正在发生的事情呢。普京他吃不饱，这个吃下了，哎，还要吃那个，还要吃那个，还要吃那个。其实我最后的要说的一个观点是，我1年前、2年前、10年前我没有这样想过，但是我最近呢，我认为我是真心的，我认为这场战争的最好的一个结果。是，首先，俄罗斯要被打败，其次呢，俄罗斯要解体，俄罗斯这个 Russian Federation 这个俄罗斯联邦不要继续存在，要解体。它是，其实，俄罗斯是，首先他们是欧洲人，不要让他们骗你，不要跟俄罗斯人说，哎，你是欧洲的还是亚洲的？我问过 N 多俄罗斯人的，大部分情况下呢，他们跟我说，哎。其实我不是欧洲人呢，我也不是亚洲人呢，我是俄罗斯人呢，那是什么道理？你要么是这个，要么是那个，对不对？其实俄罗斯人呢就是欧洲人呢。俄罗斯这个现在我们所看到的这个巨大的这个国家，是整个欧洲最后的一个生下来的一个殖民帝国，一个 empire，就是因为本来。不是英国有很多殖民地吗？法国呀，本来更早，葡萄牙、荷兰，什么西班牙，包括我们德国，很屌丝的样子，好像19世纪末也开始说，哎呀，我们要一些殖民地呢，搞了一些非洲的一些小地区啊，对不对？当时意大利也开始，对不对？俄罗斯同时拿下了亚洲，就是大洲上的很多领土。本来不是他自己的，你有没有想过，作为一个中国人，你看着地图，你中国这个面积已经够大了，已经够变态了，对不对？但是在你的东边就是海参崴，Vladivostok，对吧？在韩国的东边还有一些白人在那儿，好像假装这个是俄罗斯，你不觉得奇怪吗？对不对？那是什么呢？就是一个 empire。我自己认为。俄罗斯最好要停止存在，不是说不能没有俄罗斯了，要有一个俄罗斯，但是小，一个什么莫斯科那边俄罗斯，就是几百年前的那种欧洲的那种俄罗斯，就其实它还是会挺大的，咱们别开玩笑的，You don't have to kid yourself about this, they're huge。但是
西伯利亚呀那些领土啊，不需要了。我真的这样，什么 Primorye 不需要了，没了比较好。然后那些地方呢，当一些独立的国家，搞一个那种像欧盟一样的那种联邦区，OK。但是不要像现在这样的，俄罗斯是一个变态的、不健康的，而且非常的 aggressive 的一个 empire。咱们就继续看着吧，反正乌克兰人呢，好样的。我最开始说拜登牛逼，拜登也牛逼，但是最牛逼的是谁？乌克兰人民真的是牛逼。好，还是要说两个包主啊。今天第一个包主是 Charles，他请我吃了个包子，谢谢你哦，Charles。然后说，问的问题是关于 Olaf Scholz 德国总理，他不是本来拒绝送坦克吗？给乌克兰，你包二坦克那件事儿其实已经 over 了，对不对？而且我已经说过了，不是你的错，Charles，是你这个问题应该是一个多月之前的，我是今天才看到了，所以说呢。不好意思，是我的错。但是视频我已经录好了，而且德国都开始送坦克了。现在好笑的是，好像其他的一些欧盟成员本来好像比较嘴大，对吧？就说哎呀，你德国什么时候送坦克呢？好像现在反应比较小一点了，对不对？我们就看着吧。谢谢你哦，Charles。哎，这个应该是个老朋友，对不对？我不记得，好像是 Ethan。对不对，Ethan，请我吃三个包子，谢谢你哦，Ethan。然后 Ethan 他说：“老雷，中国农历新年快乐，谢谢你哦，不好意思，我那么慢，我现在才读到，祝你新年快乐，希望你当时过得好，吃的一些好吃的，喝的一些好喝的，不要喝太多，谢谢你哦，Ethan。好，再说一个吧，全，请我吃三个包子，谢谢你哦，全。”然后全呢，说实话说的有点长，有点啰嗦，有点多，感觉好像是我不给你们点的啊，太长了。That's what she said。我会给你们概括，感觉好像这个全呢，就用这个机会呢，好好发泄一下。大概意思就是他对中文舆论环境失望了，无论是简体的还是繁体的都失望了，无论是墙内的还是墙外的都失望了。都觉得好像都不咋地，就是说墙内的话呢，好像很多人是那种小粉红啊、毛粉呐、啊，或者是苏粉呐、啊，都觉得好像要左的话呢，必须是 Stalin 那种左，或者是 Lenin，或者是毛胖胖那种左，那个才算左。如果说你是那种社会民主党的那种左的话，那是修正主义啊，不能要。这个全就说那些人其实真的懂吗？真的知道什么是修整主义吗？就觉得好像没有太大价值，结果呢跑到墙外去了，不是墙外来了，对不对？这个全又失望了，因为发现其实这儿呢，虽然是言论自由，但是好像很多人对左右其实也根本不了解，就是说任何他们不喜欢呢，哎，把它归类为左派。不要了，包括希特勒呢，就先把他说成左派了，把他放在左派垃圾桶里面呢，就不让他这个权，不让他好好跟他们辩论呢。然后权就说，这个这样的话呢，我还要不要跟一些人在政治上有任何谈论？还是我不要了？这个我也不知道，我也觉得很多人对政治上的左和右不是很了解，或者是甚至。根本不了解各种自己不喜欢的，如果自己是右的话呢，那自己不喜欢的就是左；如果自己是左的话呢，自己不喜欢的当然是右，对吧？但是问题是，这个光谱不是按照你自己的喜好而改的，对不对？啊，这个我不知道怎么跟你说。最后祝我新年快乐，全。你想开一点吧。走一些，其实总有，我觉得总有一些，比较明白的人，无论是哪一个语言的环境，中文的、英文的、德文的，或者是其他语言的，总有一些明白人的，你去找他们，跟他们交流吧。祝你好运啊，peace。